德安东尼，保罗很担心伤情，会在明天接受检查。保罗在比赛的最后时刻大腿受伤离场。火箭主教练德安东尼在接受采访时表示，我们会持续关注，保罗会在明天接受检查，他们会竭尽所能，如果他下一场能上，那自然是最好不过，如果他不能上，那我们就得准备好人手。他受伤之后的心情不太好，他想上场打球，这很正常。德安东尼还表示，保罗现在很担心自己的伤势。此外，德帅也谈到了保罗的好胜心，他的求胜心非常强，我已经记不清这个联盟见证过多少次了，他是赛场上最棒的球员之一。